2020厦门国际投资贸易洽谈会暨丝路投资大会9月8日在福建厦门举行。香港贸发局华南首席代表吴文慧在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表示，香港是一个双向投资的平台，拥有多元化的专业服务，在后疫情时代依旧充满商机。香港作为一个双向投资的平台，也是呢鼓励就是全球的企业可以多做一个双向的投资，无论是内循环或者是外循环，他们都可以通过不同的合作来达到，就是在疫情下他们依然可以找到商机，就是帮助企业做大做强、转型升级，然后把香港所长可以服务国家所需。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，世界多地仍实行出入境限制政策。吴文慧表示，香港贸发局也积极寻求破局，通过网上平台推出线上服务，努力在疫情下缔造商机。现在企业要去找一个商机的话，他们都要通过不同的一些新的思维、新的方法来走出去。其中一个方法呢，就是我们贸发局把我们有40多个我们在香港本身做的实体的展览会跟一些研讨会，我们都把它提升到一个线上的版本，企业都可以通过我们不同的模式来可以接触到我们全球的一些专家、一些的企业的代表。本届夏洽会的展馆总面积约11万平方米，其中布置特点鲜明、主题突出的香港馆成为夏洽会上最吸睛、最圈粉的区域馆之一。通过互动体验和展览展示，凸显香港在粤港澳大湾区所处的地理位置，参与一带一路建设的商贸机遇及香港金融等各项专业服务优势。主办方表示，希望借助夏洽会影响力，发挥自身优势，通过香港的经济活力及超级联系人的特殊作用，与内地企业一起助力一带一路建设。在这一个的那么有挑战性的这个年代，我们觉得我们的功能就更加要提升，所以呢我们很愿意帮助企业一起的做大做强，这个是我们的目的。